可以进了。二当家的，怎么了？二当家的，这几个人咋没见过呢？ 大当家的，大当家的，大当家的，山底下有枪声，恐怕是官军打上来了吧？让兄弟们抄家伙，跟我走！哎呀妈！哎呦我的妈！黑老七，站住！我看你往哪儿跑！哎呦我的妈！哎呀，站住！站住！ 坏了，咱们上当了。黑老七呢？队长，您跑了。项少爷呢？坏了，项少爷落在黑老七手里就完了。队长，怎么办？现在只要枪一响，就会打草惊蛇，黑老六那边肯定会得到消息，咱们到时候再想搞伏击，肯定就来不及了。 跑啊你！跑啊！跑！你要干嘛？别过来啊！我有棍子，你别过来！ 站住！走！呸！别以为你能躲得了，我看见你了，快出来！ 老七，黑老七，都给我听好了，别让他给我跑了，把他抓住，重重有赏，我要活剐了他，黑老七。 没事吧？没事，快打他们，冲上去干掉他们！
见了你。哎呀，我爹在他们手上，他们不能跑了呀。哎呀，不行，你不能去。阿宝，李林，阿宝，队长，阿宝，你可来了。你怎么样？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我没事。已经打草惊蛇了，不能让土匪他们跑了。我爹还在他们手上呢。你别急，现在我知道黑老六的老巢，去把你爹救出来。来啊，有有，你们两个负责向少爷的安全，绝对不能有任何差错，听到没有？是。其他人走。我没事，我。大当家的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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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当家的。大哥，你都回来了。兄弟们，都给我顶住！兄弟们，给他拼了！给我打！你们想得美，我黑老六会怕你们这种货色？兄弟们，给我打！给我打！就打！再来再打！打！少爷，爹，爹。